们到马赛啦！我们在普罗旺斯的酒店是文艺复兴酒店，离马赛机场只有20分钟。刚刚在这边坐完车，然后来这边取车。哇，那边的夕阳好漂亮！大半夜的，周一到了，已经10点多了。Day 2，我们来吃早饭了，看一下它这个早饭的餐厅。买好早饭啦，它这边也是有那个厨师来做蛋的，搞了个煎蛋，搞了一个 omelette。咖啡有点拉胯，是那种胶囊咖啡。这边就是它酒店的泳池啦，还挺漂亮的。这个区域是我们在南法的第一个白天，已经是下午快2点了。我们在酒店躺了一早上，现在出门觅食啦。为什么要躺这么久呢？一是我和议员2个人都生病了，我怀疑我们是感染了新冠。我是比较早发病的，最近我感觉我快好了，但是现在议员变严重了。议员闭麦了。还有个原因是因为太热了，今天35度。就现在是不得已出来吃个中饭，也不想吃酒店的餐厅嘛，也要给 housekeeping 清洁人员一个时间打扫一下房间嘛，所以就出来顺便逛逛这个南法小镇嘛。OK， 我们今天呢是到这个艾克斯小镇，现在感觉走进这个小镇中间啊，看起来挺热闹的。这简直是健身人的减脂餐，图片上我以为是那种带骨头的，结果上来是这种鸡胸肉，但是很好吃，很酸。点了第2盘菜是这个蒜蓉粉丝大虾，然后他们这里上的冰块这么小这么可爱，然后自己加到饮料里去，终于吃上中餐了，开心，吃饱饱，吃得1干2净。我们光盘了，小刘就差甜盘了，可是那种很有味道，但是不会很重口的中餐。现在来到小镇中心啦，这里好有南法风情啊！艾克斯小镇呢，据说也是叫喷泉小镇，因为这个小镇上有大大小小各种各样的喷泉。然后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喷泉，应该是在它小镇最中心最大的一个喷泉，叫 Fontaine de la Rotonde， 超大超美的一个喷泉。它这个喷泉一周呢就有好多商店，然后这个喷泉对面呢，这里就是一条很大的步行街，然后边上有一些餐厅啊什么的。议员在这乘凉，好凉快，感觉病都快好了。来吃这家冰激凌，好吃吗？不是因为我想吃，是因为嗓子真的疼。吃冰淇淋可以缓解嗓子的，还挺好吃的。欧洲就是每天一个冰淇淋。这个小镇简直是太繁华了，有苹果店、爱马仕，还有基本上能看到的那些欧洲品牌都有。不能算是小镇了，可能是大镇了，大城市了都快。喷泉小镇第2座喷泉，这个喷泉好小。啊，这边好像有婚礼什么的。这个是小红书上看到说南法最好吃的马德琳。是它的口味。好吃吗？正常的马德琳小蛋糕，外面有一点点焦糖味，好吃的，越吃越好吃。好多喷泉，我们今天看到第5个喷泉了。给小刘来买，这个是芝麻街和那个法国很有名嘛，你长高了看看。还高呢。买了件上衣和短裤。终于给小刘买到衣服了，好开心。现在来给大家做一下我们在普罗旺斯艾克斯小镇住的这家 Renaissance 文艺复兴酒店的 Room Tour， 它属于万豪集团旗下。我们是用了我们各自每年万豪那张信用卡送的3万5的 Free Night， 加上一点点数订的2晚，只是来这边过渡一下嘛。我们之后还会去阿维尼翁那边。然后这个酒店呢，总体感觉下来有点年纪了，但是也算干净，然后房间也挺大的。然后我们订的这个房型呢叫 Superior King， 基本的一个大床房。这边就是它卧室的布局啦，这是2张小床拼起来的一张大床，欧洲很多酒店都是这么干的。要吐槽的一点是，它这个床真的太软，是我们这次在欧洲住的最软的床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就感觉整个人是陷在里面，然后第2天起来腰酸背疼。这个房间外面的景呢，就是它的停车场，有个广场什么的。客厅的话，这里就是一个柠檬黄的书桌，电视机也是不能投屏的，真的是非常的老旧了。水吧是给了4根 espresso 的胶囊，你想要越多的话，超过4个2欧1个。
这就是保险箱和迷你把。迷你把价格在这儿，Pepsi 9欧，绝对不喝。厕所呢就是很标准的一个水池的配置啊，它上面有个平台可以放一些东西，这样就不会湿。然后下面水龙头设计的很不好，就是一直有水。卸妆棉和梳子，还有 shower cap， 它给的吹风机特别搞笑，它的吹风机是这种，就是你一定要按着这儿，一直全程按着它才能用的，就特别累。这边有个悬浮式的马桶，淋浴房它是没有完全的门的，它有上下水。洗护用品叫 Tokyo Milk。然后它味道还挺好闻的，是那种花香味。总结一下，南法这边还是很适合来过渡一下这家酒店。对，特别是旺季的时候，南法这边的酒店普遍价格很高嘛。这个酒店的话，一晚300欧，能把这个信用卡送的这个 Free Night 的酱用掉，也挺划算的。而且这家酒店呢，你说它差吧，它也不差的，离那个艾克斯小镇也很近，走路大概可能5、6分钟。作为你一个南法自驾行的一个中转站，是非常好的。这样我们出发去普罗旺斯的那个薰衣草庄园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6点半了，我司这边有一个欧舒丹工厂逛一下，那边就是欧舒丹的工厂。这个地方是在去薰衣草田瓦伦索尔的必经之路上，所以大家有空可以来逛逛。然后还有 museum， 还有一些卖商品的。7点钟关门，我们现在还有半个小时。里面长这样，这里还有给你洗手的洗手台。这些是他以前的一些产品，现在已经不再卖了。看他以前的香水瓶都会好看一些。你看他设计的草稿，现在都丑多了。大象，我的海德薇，这有个乌龟，这是他的洗漱包吗？这个薰衣草紫的呢，这个长得还挺可爱的。没有提前做好攻略，他们这个工厂的 tour 是要提前预约的。今天最后一班已经结束了。小刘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跟着一个车队，然后他就拐进来了。这里有一片薰衣草，我们现在喷上驱蚊液，赶紧进去拍拍照。刚刚我们就路过一片，就下来拍了一会儿照。哦，这里还有向日葵。大家看看吗？到农场这个精油店这边了，因为想要拍日落，所以挺晚，他们已经关了。感觉大家就是随便拍，有好多三脚架。我们沿着第6开过来的，现在在开第8。第8这边它就是没有那么多的薰衣草了。7月中以后过来都收割了，建议大家还是6月份来吧。我们来晚了几天就没赶上。普罗旺斯地区还有一个地方叫索伦，那个地方的花期会晚一点，是7月中到8月中。明后天可能会去那边看看。我们沿着第8开到了这个地方，他们店已经关了，但是好多人在这里拍照，比刚刚那个地方要少很多。大家愿意的话，可以往第6、第8慢慢的开，然后找到自己想要的地方，人少一些。现在是8点28，今天的日落是9点12分。现在开始的那个光线会柔和很多。这个地方人少，薰衣草也挺多的，没有必要跟所有人都在一起凑热闹，总有一片是你们的薰衣草。这是我们的自拍 setup。哇，好漂亮！ later， 我们吃上肯德基了，然后吃个薯条。如果看日落，还是要留够时间吃饭，给自己带点干粮。法国肯德基还挺好吃的，推荐大家来吃吃看。The following day， 我们刚刚 check out 出来，去下一站啦。我们现在到那个城叫什么了？地方？阿维尼翁。阿维尼翁。这么窄的路，给我个大命。这庄园还有人专门来给我们开门的。我们到了，这里一只超大的鸟。Place and the thing of Belgian comedy
Lejdiving Cavity is not quite a hotel, it still is a private home. 我们现在来到哈维尼翁，我们入住的这家酒店叫 The Divine Comedy。我们是通过 Hyatt 订的，因为他们家属于 Mr. and Mrs. Smith 酒店集团下面。通过 Hyatt 订，用了大概5-6万 Hyatt 点数，800多的美元的现金订了2晚。这家酒店呢，它已经有700多年的历史了，其实是一个庄园改建的，以前有个富豪的家。这个酒店总共也只有5个房间。我们今天入住的这个套房呢，叫威尼斯套房。是它的钥匙。一进门的话，就是一个会客厅，有一个小小的大理石桌，然后这里有个水吧、咖啡机、咖啡和糖，摆满了超级多的画。这个门进来呢，就是它的卧室和客厅了，摆了一个沙发，长长的一个灯。客厅的这个角落呢，放了一个电视和电视柜，下面还有它的 mini bar，mini bar 里面的东西是免费的。这个角落呢，摆了一个非常古董的家具。哇，这个好可爱。这个 dress 的感觉也是挺漂亮的，它应该还是这种软垫的这种处理，还有个好好看的镜子。这个床摸上去感觉挺硬的。那它这里也有挂花，挂的好好看啊，就是木质和金色的，跟它的那个墙的这种莫兰迪蓝色很和谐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它的连通风口都是这种浮雕的，超级美。床头的话就是给了餐巾纸，下面有一个插座，我倒是没有看到 USB 和 USB-C 的口。看一下 garden 的 view， 好漂亮。现在在下雨。这个门进去呢，就是它的浴室了。这种玻璃门，然后有一个帘子，特别有法式的感觉。然后这里有个浴缸，这边呢就是它的洗手池啊。它的洗护用品呢给的是这个叫 Cottage， 有一个马桶。这边呢就是它的浴室了。现在是晚上快8点了，我们就出来觅食啊。这边就是它的镇上的路啦。其实这个酒店位置还挺方便的，它离这个小镇最主要的景点教皇宫还有断桥都挺近的，走路大概10分钟之内都能到。哈维尼翁小镇呢，它是以戏剧闻名的，它每年7月份都会举办一个戏剧节，然后今天我们正好是戏剧节的最后一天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海报已经很多被拆下来了，刚刚下过一场雨，然后被雨淋的满地都是。我们酒店出来这边就有好多小剧院，就有好多人在排队。像我们2个没什么艺术细胞的人就看不懂戏剧了。这酒店的工作人员跟我们说，艾克斯小镇呢，它就更繁华一点，他们都叫它小巴黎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是会显得更安静、更古典一点。前面就是那个教皇宫的那个城墙。我们到了它的钟楼广场这边，这里有一个旋转木马，边上看这个餐厅好热闹，超多人在吃饭。前面就是教皇宫啊，夕阳打在它那个城墙上，好漂亮。这边围了好多人在这边看秀，大家记住，在欧洲看这种秀，千万要注意自己的财物。我们之前看这种秀的时候，被人偷了个墨镜。我们现在到了它这个镇上另外一个有名的景点，叫 Pont Saint-Benedicte， 它就是一个断桥，中间是断的，因为它另外一边被洪水冲毁了。晚上吃的佛，你看你找一下它生的。晚饭不知道为什么是凉凉的，然后也不好吃，勉强填饱肚子吧。The next day. 我们现在坐在室内吃早餐，它早餐也是搭配好上来给你的啊，因为我们可能是第一桌来的太早了，一个人都没有，我们等了10分钟才有工作人员来招呼我们。3 hours later. 我们到泉水小镇啦，现在小刘在搞那个 parking。今天的主要行程是吕贝龙山区有几个小镇，大家逛一逛。第一个就是这个泉水小镇，无所事事的法国夏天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泉水小镇的中心啦，这里就是它的游客中心。太小了，其实它的景色就是这条河流，水里长满了水草，绿绿的，超漂亮。对面呢，这里有个风车，是它一个最著名的景，你过去看看。长满了青苔的一个水车。
河边有一些餐馆，可以坐在那边吃饭乘凉，还挺舒服的。那边还有小鸭子。被风吹的，没想到这个下面还别有一番洞天，还有个地下城，一点都不晒，适合这个议员怕晒新人。甚至有点凉快。这个好像是他们以前造纸的工具，上面有讲解，然后下面有这些，然后这里其实就是一个书店，可以买一些纪念品。这个外面就是一个更大的水磨坊，这还有花，好漂亮。我们来看一下议员今天的 OOTD， 法式碎花小裙裙。这个河水好急啊！感觉可以在这冲浪。冲浪。1点多了，然后我们就来这里吃个中饭。水磨坊边上找了一家餐厅，点了一个这个烤鱼加米饭吧。然后议员点的这个是鸭胸肉吧和土豆，好吃吗？好吃。我们刚刚就是在这里吃的中饭，它这个地方河边非常的凉爽，然后又有遮阴的地方，特别舒服。哦，在这里。OK， 我们现在准备离开泉水镇，准备去下一个镇石头城。时间安排的充裕一点，我觉得南法这边都很 chill， 然后上菜也挺慢的。刚刚那顿饭好吃吗？就正常嘛，没有踩雷。好吧，那我们去下一站。现在快进石头城了，现在在进去之前呢，这里有一个 viewpoint 观景台，可以远远的眺望石头城的这个景。石头城，你看，顾名思义就是建在石头上的城。我们到石头城了，但是它这个地方停车场就是一点硬币都没有，晒死了。然后从停车场走到它城里也5分钟，看一下景就那样。我觉得俯瞰那个里基本上就看完了，所以我们决定去下一站修道院。就这样，石头城，拜拜。石头城，拜拜。我们真是超随意的，带大家坐车看一下嘛。我们现在到塞南克修道院了，它这里面的这个停车场还挺大的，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喜欢堵在外面那个马路上，所以大家来的时候记得一路开到底，里面这个停车场挺大的，不要被外面的所迷惑。修道院门口的规定，它好像你一定要穿有袖的衣服，不能是那种很短的裙子或者是无袖的。好啊。这个修道院为什么有名呢？因为它这边种了好多薰衣草，在很多明信片上看到它这个修道院的景。干嘛这么近呀？现在是南法小村园，这里是它修道院里面的一个 gift shop。太晒的话可以进来逛一逛，这里面好多农副产品，主要都是薰衣草的口味或者香味。塞南克修道馆就这样逛完啦，上最随意行程。修道院里面本院是要花钱进去参观的，8我一个人，不是特别感兴趣就没有进去，然后就在下面纪念品店逛了逛，然后外面拍了拍照。大家都很执着在那边出片，我觉得只有日落的时候是可以出片的，我眼睛反正不看。OK， 那我们出发下一站。开车40多分钟，左村这里说这边的花期会比其他地方会稍微晚一点，所以还能看到一些多一点的薰衣草。我们开到这边感觉被骗了呀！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在这个露台上有个 viewpoint， 然后看那片薰衣草，也就这样稀稀拉拉的，不是很多，也算来打卡过了。议员在那边已经被晒死了，走不动了，决定回去吃饭了，早点休息。2 hours later， 今天给大家 room tour 这个酒店第2个房型，这个房型呢叫 Anato， 跟我们昨天那个房间一样，在酒店的2楼，这边就是水吧啦。这里面也是一样，给了 mini bar， 跟昨天一样的东西。那到卧室也是这么一张床，跟昨天一样的大小，我感觉
它这个上面放了一个蚊帐一样的东西，是吧？这感觉是从很久以前就有的。上面这个蚊帐的这个做工，感觉是从之前留下来的。这房间有超级多的窗户，就是白天看着还挺明亮的，我感觉晚上会比昨天那个房间更暗。客厅这里也是摆放了一个古董家具。下面这个我就不打开了，我怕把它弄坏。这家具说不定比我们的房网还贵。房间另外一角呢，放了这么一个桌子，它是个桌子吗？它关上是这样子的，这两边可以收进去。哦，其实是一个梳妆台，但应该是有镜子的，这个地方。这是首饰盒是吧？房间的这里呢，就是一个壁炉，超爱它上面的雕塑，都是大理石的。如果是一体石的话，那这个真的是很有收藏意义。你看它的衣服是那个有花纹的，它的皮肤是没有的。这个壁炉也都是大理石的，很漂亮。这个台灯也是大理石的，超级喜欢这个。看它这个好像是以前的烛台改的，烛台是以前的那个烛台，上面改了一个电灯泡。仿古的那种，应该不是改的。由测评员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洗手间。首先映入眼帘最特别的就是这个台盆了，是一个金属的贝壳形状的台盆，太酷了。然后它备品都是一样的，都是这个 Cottage 这个牌子。我觉得有一点不好，就是它的那个洗头洗发水是一个，也没有给护发素，比另外那个 Venice 那个房型多了一个很古典的法式的浴缸，虽然我们根本就不会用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像太空舱一样的衣柜，这就是一个很正常的 soft clothes 全幅马桶，是淋浴啦，一样是那种做的微水泥，没什么好讲的。看一下灯，小刘心心念念的台湾郎终于吃到了。昨天他关门是周日关门的，然后今天周一晚上终于吃上了。我们点了2个类似于简餐的东西，一个是椒麻三杯鸡是吧？这个是姜丝牛肉。没想到分量挺少的，然后我们还点了一个超大的茶，以为是奶茶，结果是茶。是种甜甜的味道。The next morning. 我们已经 check out 了，在这里又稍微拍了会照，给大家总结一下吧。如果想要非常舒适的连锁酒店环境的话，大家还是选连锁酒店吧。就这边就是非常有特色，很适合你想体验那种南法小别野那种感觉，里面东西的陈设都很有特色。对，如果你想自己装修个法式别墅的话，非常有参考意义。然后它的缺点是，它毕竟是老房子改的嘛，它有很多局限性，空调好像不是很给力，要么太冷，要么太热。隔音很差。今天早上就是被外面的鸟叫声，有只咕咕鸡一直在咕咕咕咕咕咕，你看现在那个声音。我觉得这边就是体验2晚就好，最多2晚。喜欢这次南法视频的，记得给我们点赞、关注、订阅。OK，那就这样，拜拜。拜拜。